他跟女儿最后一次通话是在8月份，后来呢就再也没有通话了。女儿到底在哪里？你是不是在骗我？欢迎来到 Hi Day， 我是喜娜。今天是由我来跟大家分享社会案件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呢，是发生在2013年的脱北者女性杀人案件。报案者呢是被害者的妈妈李姓，54岁，她是在江陵餐厅工作，先称这个女儿为 A 氏。A 氏呢是在江原道跟男友同居，多天联系不到女儿，决定到警察局报案。这个李妈妈说呢，她跟女儿最后一次通话是在8月份，接近女儿生日的时候，8月18号。为什么会在通话的8月份结束之后，拖了2个月才去警察局报案呢？首先呢，这个女儿29岁，妈妈去警方报案之后呢，锁定了 A 氏的手机定位位置嘛，发现到呢，用这个 A 氏的名义申请的手机总共有3只，一只呢电源关闭，一只呢是 A 氏的弟弟在使用，另外一只呢是她的同居男友崔氏在使用。崔氏呢也是29岁，他们是同年。警方这次锁定了崔氏手机的定位，他的定位呢锁定在这个林廷具的一个公寓里面，也就是他跟 A 氏同居的这个公寓附近。这个 A 氏失踪已经超过2个月嘛，警方就是认定他不是离家出走，就开始正式的征调他周遭的人事物。这个李妈妈跟女儿最后一次通话，当时女儿打给她是有一点喝醉的状态，跟女儿通话的时候，她的男友崔氏也在旁边。女儿就说：妈妈，我8月22号生日啊，那你能不能来林廷这边找我们？妈妈的回复就是说，我餐厅很忙，我没有办法找你们，我这边忙不过来啊。女儿听到呢就说，算了算了啦，就有一点生气了，就把电话挂掉了。后来呢就再也没有通话了。他们一家人的背景是什么呢？这个李妈妈是在2001年脱北，当时呢是带着大女儿跟小儿子一起逃亡，可是呢这个大女儿在横跨渡江的时候呢不小心失足就溺死了。她后来是只带着小儿子一起逃到中国，在中国生活了接近10年，2010年的07年来韩国。后来她的2女儿 A 氏才自己从北韩逃到韩国来找妈妈。妈妈就说呢，8月18号跟女儿通完电话之后呢，过了几天，8月22号就是女儿生日，我有打给她，可是呢她没有接。后来就打给她的男朋友，就说我女儿没有接电话，她去哪里了你知不知道？崔氏就回她说，她去日本啦，你不知道吗？这个崔氏就说明说呢，她去首尔的时候啊碰到了朋友，然后就跟朋友说要一起去日本工作，就挂掉电话了。真的去日本了吗？去日本的话应该会跟我说啊，怎么都没有跟我说嘞？崔氏就回答妈妈说，是我载她去机场的，她确实是去日本工作了。妈妈就觉得非常的奇怪。隔了2天之后呢，8月24号妈妈又打给了这个男朋友崔氏，真的确定我的女儿在日本吗？崔氏就回答她说，真的啊，我有跟她用Kakao联系，我还有跟她用笔电视讯通话，她确实就是在日本工作啊。妈妈还是不相信，所以她就跟崔氏说，那你带着你的笔电跟手机来江陵找我。崔氏呢一直用各种理由，工作忙啊，我这边忙不过来，我今天要见朋友啊，我这边又有事，整整的拖了2个月，一直到10月14号这一天才跟妈妈讲好，终于要来江陵找她。可是呢就在说好要来江陵的这一天，10月14号的晚上7点，女儿却发来了简讯。简讯的内容就说呢，你干嘛要跟崔氏讲有的没的，你再跟崔亮乱讲话，我就不要见你了。当然妈妈一开始收到这个讯息，她就很惊讶，赶快又回拨了电话，女儿却没有接电话。女儿发出的简讯时间呢是晚上7点，晚上11点半，崔氏抵达了江陵。妈妈见到了这个崔氏呢，就赶快跟崔氏说，有没有女儿真的在日本的证据啊，照片也好啊，赶快请她拿出来看。崔氏呢又改口说，她不小心把通话记录都删掉了，她电脑现在里面没有任何的证据显示她有跟女儿通过电话，或者是女儿在日本的照片等等的。妈妈当时心里还觉得说，先前女儿传过来这封讯息呢，不像是女儿平常会使用的口气，觉得很奇怪，问了崔说怎么女儿会说这样的话。这个崔氏就跟妈妈说呢，因为妈妈就一天到晚打给我啊，压力有点大，小小的跟女朋友抱怨这样子。妈妈心里就想说，如果女儿真的去日本的话，一直骚扰人家男朋友好像也不太对，有一点过意不去，所以妈妈
妈就准备了泡面跟红参给崔带回去，包好了一包一包的箱子，要把它放到车子的后车厢。后车厢一打开呢，就看到了这个女儿的行李箱跟女儿平常使用的手提袋。妈妈当然很震惊啊，为什么行李箱跟手提袋在这里嘞？不是说她去日本工作了吗？崔氏立刻就说，这个是她旧的行李箱跟她旧的手提袋，里面都是她不要的东西，请我帮她把它处理掉。她最讨厌人家碰东西了，所以妈妈你不可以乱动。这个崔氏就原封不动的把行李箱盖上，开车开走了。妈妈当时就觉得非常非常不对劲，她就决定去报警。妈妈报警之后的3天后，10月17号，警方呢就跟妈妈一起来到了女儿跟男友同居的家中。当时没有人在家，按了门铃，没有人应门嘛，因为是上锁的，所以警方当时没有办法进去。警方就先回警局归队。那妈妈呢就在门口等到了这个崔氏回来，看到妈妈就赶快请她进来嘛。妈妈一进到这个家里呢，就看到化妆台有女儿常常使用的一些香水跟一些保养品。可是呢，她发现后车厢的旅行袋消失了。你不是叫我不要碰旅行袋跟行李箱吗？为什么不见了呢？崔氏就回答妈妈说，当时张玲回来的路上啊，我就把它丢掉了。妈妈就很生气的说，女儿到底在哪里？你是不是在骗我？崔就继续回答，她就真的在日本啊，我还有送她去坐客运去机场，到底怎么去的？一开始说呢是她送她去机场的，一下子又说呢坐客运去机场的。到这边为止呢，非常非常明显，这个崔氏男友就是嫌疑人士，可是都没有实际的物证。这个妈妈也是心证，怀疑说这个崔氏是不是有鬼。这一些怀疑的内容呢，妈妈都有跟警方说。在10月24号就正式的开始征调这个崔氏，检查这个崔氏的车子。可是其实他当时开的车名义是这个女儿的。在他的后车厢呢，有发现长的头发，他的后座有发现手机的记忆卡。可是呢，车上没有任何的血迹反应。这个记忆卡呢，里面有女儿的自拍照啊，还有一些影片，应该是女儿的记忆卡可能被拔出来丢到车上。后来呢，警方还去调查了车上的行车记录器，却只有2013年10月19号这一天的录影内容。警方呢就怀疑内容是有被删掉，警方就送到国科所去还原资料。再来呢，要确认这个 A 市的出入国记录。A 市呢是在2008年2月21号来韩国，最后的出入国记录呢是在2013年的5月31号去日本，7月23号回韩国的。他说的这个8月时间点，女儿去日本工作这件事情根本就是子虚乌有。那警方还调查到 A 市呢，他其实有前科，有非法性交易的这个记录。警方就去调查他的银行交易嘛，这个 A 市旗下总共有12个银行账户，警方就猜测说是他非法性交易要使用的账户。非法性交易这件事情呢，根据资深警方的说法，很多脱北者如果要逃出北韩的话，都要找仲介处理，要给仲介非常大的一笔钱财，而且逃出来之后通常都是会辗转先进中国，然后再从中国逃到南韩来，这个过程非常的煎熬，要花非常多的钱财。在辗转这样最后定居到韩国之后呢，会发现韩国的物价非常的高，薪水其实很难以负担这样高的物价。其实有非常多脱北者女性，她们来到韩国生活非常的困难，都会走上非法性交易的一途。再来呢，讲到 A 市的这个信用卡记录，她在8月18号跟妈妈通话之前，她有在这个临郡市的超市购物，隔天呢有一个3万块刷卡的记录。再来呢就是8月26号有1万块在超市的记录。去调查当天监视器呢，就发现是这个男朋友崔氏使用他的卡片去刷卡的。之后呢就没有任何的信用卡的交易记录。警方呢除了调查 A 市的男朋友崔氏之外呢，就有调查到他其实有过一段婚姻，所以警方就去找到了他的前夫是中国人，他们之前是在韩国一起生活。这个前夫在2013年7月7号就回中国了，之后就再也没有入境记录，没有回来韩国。撇除了嫌疑人身份，崔氏是最大的嫌疑人嘛，到案说明做笔录，时间呢是10月28号。他说呢，8月18号晚上我跟 A 市就是女朋友去喝酒，突然跟我说他隔天要去日本。
8月19号，我们就一起在家吃完饭之后呢，12点15分左右，我送他去车站搭客运，看到他坐上了这一班客运离开了。当天晚上呢，我有打给这个女朋友，可是她没有接。隔天我继续再打给她，陆陆续续的我都有一直持续的想要联系她，可是她都没有回电，也没有任何的联系，所以我就想说她会不会是在日本又交了新的男朋友。炊事还要给警方看她传给女生的卡卡的记录，讯息内容就是说你在哪里啊，怎么不会有电话啊等等的这样内容，然后都是未读的状态。可是呢，炊事之前明明就是跟李妈妈说我有跟女朋友通话视讯电话，可是却跟警方说联系不到人。还有一个疑点呢，他是说12点15分他有送这个女生去车站坐客运去机场嘛，可是实际上警方去调查这个时段根本就没有这班客运。再来呢，警方就问到了后车厢的行李袋的问题，炊事就是回答他说女生要我去帮忙处理掉，我只是把它丢掉而已。警方一直调查到现在，知道这个炊事有问题，因为他的证词反反复复的，女方怎么去机场的啊，他跟女方到底有没有联系啊，当时就是强烈的怀疑这个炊事有问题。可是因为没有实际的证据，警方只能一直增调这个炊事不停的心理战嘛。那目前有实际可以去调查证据呢，就只有他们的通联记录。8月18号女方说要出国的前一晚上的11点38分的时候，两个人有2分钟的通话记录。诡异的是呢，炊事他明明说当时他们两个是在一起喝酒的，在一起喝酒的两个人为什么要通电话呢？另外呢，炊事说女生在出国之后是有试图想要跟他联系，可是通联记录上显示炊事根本就没有打电话给这个女生。再来呢，有很可惜的点呢，客运站是没有监视器的，所以看不到监视器内容。然后呢，行车记录器当时说要去还原，可是一些数据资料是还原失败的。通联记录到这边为止，调查告一个段落。后来呢，警方就又开始搜寻，找到了一个 A 的好朋友脱北者的一个 B 氏，他在8月22号，也就是 A 的生日这一天，他有传生日讯息给他，可是因为 A 没有回复，后来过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就又打电话给他，想说要祝他生日快乐，可是这个 A 氏也没有接，他就传了信息给 A 说你怎么都不回我讯息了，是不是发生什么事情啊？这个时候呢 A 却回讯息了，我现在在釜山跟婆婆吃饭，比较忙一点，我之后再打给你。在这之后就没有任何的讯息了，非常的诡异，怎么会一下说在日本，一下又在跟婆婆吃饭，怎么人又出现在釜山了呢？再来调查这个炊事的行踪，他是送派瓦斯的派送员，去调查到炊事的瓦斯公司，发现呢他在8月12号到8月19号有无故缺勤的状况，公司忍耐他了几天之后又联系不到人，他是在8月22号遭到公司解雇的。一直调查到这边呢，警方就觉得说这个炊事100%有问题，100%就是凶手，可是却找不到任何的证据，甚至呢因为查到说这个炊事非常的爱喝酒，所以警方故意想要灌他酒，看能不能就是酒后吐真言，套出一些话来，可是这一招是失败的。后来呢，警方就又查到了一个关键人物，也就是炊事的妈妈，她在8月19号这一天凌晨12点半有打给妈妈7通电话，在凌晨6点的时候，妈妈又回电给儿子，然后对方没有接。那炊事的妈妈住在釜山，所以当时警方就跑到釜山去询问崔妈妈发生了什么事情。妈妈看到警察就立刻碎念，果然闯祸了。警方当然就觉得实在是太不对劲了，就问他说8月19号那一天晚上通话内容到底讲了什么。崔妈妈就说当时儿子打电话给他，就只有说妈我好想你哦，我可不可以去釜山找你啊？因为我就听他的口气觉得不对劲，我就说你喝醉了啊，而且江原到这边开来釜山怎么可能，太远了会很危险，你不要闹了。7通电话都是这样子的内容，我叫他不要来，他一直说他要来釜山找我这样子。最后一通电话呢，他就说妈妈我杀人了，但当时我以为他喝醉了，所以我没有想太多，我就把他挂掉，叫他赶快去睡觉。警方调查一直从头到尾都没有物证，只能锁定炊事跟 A 市周边的人物。虽然已经调查到妈妈说儿子对他自白杀人了，可是这些都不是实际的物证，要实际让他认罪就只能让这个炊事自白，所以警方会一直反反复复问一样的问题，让这个炊事去回答你是不是看到这个 A 市有上客运，几点几分，手上拿了什么嘞？炊事可能一开始说对我看到他上客运了，第二次可能就回答没有啊我没有看到他。
警方就会回问他说，可是你上次跟我说你看到他上客运了。崔氏就会回答，上次可能征调的时候太累啦，或者是呢可能会问说他的手提包是什么颜色，他放在后车厢的旅行袋是什么颜色等等的，看能不能用这样子的内容去说出一些东西来。这个崔氏最后终于认罪了，因为他的说辞实在太反复，警方就一直拿一样东西去问他，逼不得已就是自白了，杀了这个 A 氏，并且还说呢尸体是丢在江原道襄阳的一个地方。一开始这个崔氏跟 A 氏呢，他们两个人是在2012年9月透过一个朋友介绍，非常的一拍即合。在9月底的时候 A 氏呢就立刻来到临亭找崔氏，并且呢还把崔氏带去江陵拜访妈妈，就是我男朋友，我们两个之后可能会结婚啊，有一种未来女婿的概念介绍给妈妈。可是呢他们却在10月底两个人就大吵分手了。之后呢中间 A 氏他有去日本几个月吧，他就又有跟这个崔氏联络上，旧情复燃。 A 氏他日本回来韩国之后呢，他就又去找崔氏复合，这个时候两个人就开始同居生活。事故发生的当天呢，两个人呢要相约一起去釜山，等这个崔氏工作结束之后，他们两个就要一起去釜山玩。可是呢这个崔氏他一直到工作很晚才结束，那 A 在家里等了很久就很生气，后来崔氏回来就说要出门，然后 A 氏很生气说我等你等这么久我不要去了。后来呢 A 氏他就自己出门喝酒了，崔氏呢他就自己在家喝酒。那 A 回来之后呢，崔氏就说你怎么喝酒喝这么晚，你跟谁喝的，到现在才回来，一言不合就开始吵架了。后来呢因为言语的争执越来越激烈，就开始肢体的冲突，崔氏就有不小心打到 A 氏， A 氏就非常大声的怒吼说你凭什么打我，我前夫就是这样打我的，你跟他一样是垃圾。言语激怒了崔氏，就把 A 氏压制在床上，并且用手掐住他的脖子，把他女朋友这个 A 氏给掐死了。之后他就打给妈妈刚刚说的这7通的电话，并且呢其实崔氏当时有把掐死的女友的照片传给妈妈，可是因为这个崔妈妈年龄比较高一点，她不知道这个照片档案是什么，所以她并没有打开。但是当时其实崔氏有传这个证据给妈妈。后来呢这个崔氏就把尸体用棉被裹起来放在家里，后来呢运到江阳的地方把它丢弃，是在8月27号弃尸的。以上呢就是这次跟大家分享的社会案件。这个案件呢非常简单，脉络非常的清楚，应该很多观众一开始就猜到凶手就是这个崔氏男朋友。在查这个案子的时候呢，就发现警方因为一直找不到物证，在跟这个崔氏做一些心理战啊，来来回回的这个证言，我觉得算是还蛮有趣的，所以想说分享这个案子给大家，希望你们会喜欢我们的分享。我是喜娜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 Higher Day， 下次见喽，拜拜。